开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新西兰北岛，距离奥克兰以南大概300公里的Waikaremoana湖边，为大家来做一个产品的介绍。我之前说过要参加一个多日徒，所以这个需要一双新的鞋。提到这个我选择的这个鞋，经历了这个徒步的鞋。那么，这是美国的一个叫Hoka One One 的这么一个跑鞋著称的这么一个品牌推出的这款。其实对于户外爱好者来说，这可能不像是一个专业的徒步鞋或者是登山鞋，这更不是了。它可能是为了户外的近年来兴起的越野跑而设计的。它呢是，所以它的特点是这个鞋底很厚，就像 Hoka One One 这个它的其他款式的跑鞋没有什么跑者，所以我对跑鞋没有了解。但是我知道我也穿过它的跑鞋，鞋底都是很厚，跟一般的登山鞋不一样。一般的登山鞋的这个中部是有这个就是头鞋前部和后部高度一致，中部它都有一个挖的空间，减轻鞋底的重量。而这个呢是整个的一个大的一个厚底，穿着舒适性来说是没问题的。那么我先介绍这个鞋的优点。刚才说了，这是一个跑鞋公司出的鞋，那么它注重的第一肯定是一定是轻，并没有，我现在手边没有这个数据，因为我在玩的时候我没有这个数据。反正它跟一般的什么品牌，不管什么品牌的以皮质和这个叫 Vibram 这个橡胶底为主构成的这个户外鞋来说，我觉得它至少是顶多是它们的一半吧。非常很轻很舒服。那么轻带来的就是你穿着呢很轻便，鞋底呢虽然说也有这个 Vibram 大底，但是呢大量的是这种发泡材料制作的，所以跟一般的户外鞋那种大硬橡胶底是不一样的。你看它的 Vibram 这个大底这个构成呢，可能只在某些这个外边这个部分可能还是，中间这些都是发泡材料，所以用量整个这个橡胶大底没有那么硬，穿着起来很舒服很轻，而且呢也是高帮设计，保护脚踝啊。当然了，它这个是我看中也是防水功能，外体这个防水，我记得好像是哥伦比亚公司还是什么 North Face 使用的一个防水技术，不是那个 Vortex， 但是防水是没问题，我也测试了，没问题防水。刚才说了，很轻，很舒适。我经过这个2天，昨天我是说这是没有问题。我来这新西兰这徒步这个2天是我第2次穿这个鞋，之前呢也是爬过一个2000米的山，穿着也是没问题。其实就穿着整个感觉都很不错。那么我现在说一说它的这个好的地方吧。因为其实好和不好都是一个显而易见的，它有这么强的优点，为什么其他那些公司并不出这种鞋呢？我相信这就是源自一个传统的这个户外运动的一个理念。你户外运动的认为是探险，是有一定的，你要更坚固，更耐穿，更适应多种变化的不同的这场景。那么为此你要牺牲的代价，你要付出的代价就是笨重、蠢、硬，穿着不舒适。我穿过其他的一些户外鞋，比如说全皮底、全皮面，或者是加上什么防水什么之类的，非常硬，鞋底也非常硬，你这么弯曲都不太可能，它要容易得多。所以呢，它这个鞋的最大的缺点就是它不耐磨，相当不耐磨。我刚才说了，我只穿过它2次。可是不用拉进特别近的镜头，这个在发泡材料这个位置上，表面的一些花纹已经磨没了，完全磨没了。而它鞋前部，它跟一般的登山鞋、户外鞋不一样，一般的户外登山鞋在鞋前部全是非常硬的那种材质，这个没那么硬，你可以去压扁它。一般的其他户外鞋都很硬，所以呢，它的这个耐磨度也不行，它外边这一层更是一个发泡材料做成的。我
这个鞋这儿已经踢到一个小石子了，或者是被什么金属物刮到了，已经开了。这个发泡的地方很软，而它又在你最致命的、你最需要保护的鞋的最前端。所以说呢，当然我再补充一点，我再说它的优点，没说完。我是被它另一个优点一下吸引了，它优点就是好看，没别的可说的。我认为它太好看了。其他的户外品牌的鞋，我以前看过一个好看的，就是那个叫火柴棍那个品牌的一个鞋，我觉得漂亮，但那个鞋太硬了，我试过没法穿，受不了。那这个鞋漂亮的不行，它有4个配色，这是其中一种吧，反正我非常非常喜欢。那么，所以呢，还说它的缺点就是它太不耐磨了，鞋底很容易被磨。然后呢，鞋前部你最需要保护，你爬山或者什么经常会踢到的地方，这块发泡的地方都容易磨起来。还有后边这个也很软，后边其实也看到了，也有的地方已经被磨的这个被尖锐的物体撞到，已经坏了。它的这个，因为它要牺牲这个重量，就不是牺牲重量，要提高舒适性，就减低重量。鞋的这个上半部分的这个高帮的这个保护呢，也是很软的，所以保护程度呢可能也会差一点。但是总而言之，其实那些缺点不是最致命的，也不能说致命吧。它的其实一个显著的缺点就是它不耐磨，没有别的可说了。但是还是回到刚才我说的，回到我们的户外运动的本质上，户外运动的本质应该是什么呢？可能跟几十年前是不是应该有些变化了？我们如果说假如生活物质水平提高了一点呢，你可能对户外用品的选择，我们刚才强调那些点，比如说坚固耐用，是什么这个，其实说白了就是耐用。以前的鞋，一个全皮质的鞋能穿20年，毫不夸张，确实非常结实，那皮根本就穿不坏，但是又大又蠢又笨。现在呢，如果说你能负担得起，比如说1年、2年或3年或4年，说4年，说3年吧，你就报废这么一双鞋，可给你带来的这个脚感的舒适度，我在户外我上下这么长时间，它给我带来的舒适度非常高，我很舒服，而且走起来很轻快。当然了，反正你只要是你别太在意那点小体验，你就踢一踢，反正前面碰坏就碰坏了，它还不至于造成太大的磨损。所以总之它的优点和缺点都是那么的显著，这是一个让人爱恨交加的鞋啊。刚才没说它的具体型号，说实话它的具体型号我也忘了，我在户外，反正叫 Hoka One One 的，我记得叫 Ultra 的一个什么玩意儿，一个高帮鞋，它的高帮鞋好像就这么一个，值得尝试，当然了，反正在这个美景当中结束我这次介绍吧，希望你们有机会试试这双鞋，我后边有时候还能看到黑天鹅呢，下次再见。